这是一辆1938年的雪佛兰酷。据说这辆车从1966年开始就一直被存放在谷仓里，直到几年前，他的上一任车主才试着发动过它一次。今天咱们就来好好研究研究这辆车，看看能否让它重新跑起来。这辆车看起来十分皮实，虽然有点旧，可整体状况还不错。车尾部分特别有意思，以前这辆车是用来拉柴火的，所以车主把车尾给切开，装上了这些木条，方便把柴火运回家。虽然车尾有点变形，但车身其他地方基本没有锈蚀，整体状况令人满意。这辆车的车牌也很有意思，上面还保留着1966年的年检标签。据说当时有些人会把这类车登记为卡车，以此减少税费，这或许也是车尾被改造的另一个原因。车头的格栅和车标也很有年代感，看起来特别酷。这辆车唯一有点锈蚀的地方就是车底，不过除了这儿，其他地方都挺结实的。咱们再来看看车内的状况，车门和座椅虽然有点旧，但整体还算完整。仪表盘看起来也很有年代感，要是这些仪表还能正常工作，那可就太酷了。车尾部分因为被改装，所以现在是空的，方便装载货物。这辆车的发动机舱也很有意思，车头的开启方式特别独特，两边都能打开，这样维修发动机的时候就特别方便。机油看起来有点脏，不过还能用，等会儿发动车之后再换新的机油。接下来老曾转动散热风扇，评估发动机运转的顺畅度。没想到发动机不仅顺利转动起来，而且运转的格外轻松，完全不像是一辆沉睡多年的老车。既然风扇转动正常，那下一步就是安装电池，测试启动机能否正常工作。这辆车采用的是6伏电器系统，并且是正极接地。在动手之前，老曾仔细检查了一下线路，发现红色电线连接到了接地端，看起来线路连接是正确的。将电池安装到位后，他轻轻转动钥匙，却发现钥匙竟然纹丝不动。经过一番捣鼓，发现启动机本身工作正常。既然启动机没问题，那么接下来就是检查点火系统。他搭接启动机，仔细观察分电器，然而上面并没有火花产生。老曾使用砂纸对触点进行了打磨，去除上面的污垢和氧化层。打磨完成后，他再次搭接启动机，这一次分电器上闪现出明亮的火花。与此同时，火花塞也有微弱的火花。点火系统的问题解决后，老曾把空气滤清器拆下来，化油器内部有些昏暗，看不清太多细节，不过节气门还能动，这说明情况还不错。他往里面倒了一些燃油，准备进行启动尝试。第一次尝试启动时，发动机毫无动静，但老曾没有气馁，他决定再试一次。这一次发动机竟然成功启动，接下来便是处理油箱的问题。在正式拆卸油箱之前，他先尝试断开油箱底部的油管，看看能流出多少燃油，以及燃油的状况。当拧开油管时，却发现并没有燃油流出，油箱已经完全干涸。为了彻底清理油箱，老曾决定将其拆下。当油箱被拆卸下来后，发现里面有些沉积物和杂质，但整体状况还算不错。他用了一些柴油和清洁剂，将燃油箱内部彻底清洗了一遍，确保所有的杂质都被清除。处理好油箱后，老曾又把目光投向了燃油管路，他试图用高压空气吹出里面的杂物，但似乎并没有任何效果。无奈之下，他决定把整个燃油管路拆下来，这样能更方便的清理。拆下管路后，发现管路中间部分堵塞得非常严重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他用铁丝一点点的疏通，在疏通的过程中，还配合着清洁剂对管路进行反复的冲洗，并且从管路的两端交替吹气。经过一番不懈的努力，老曾成功的清理掉了管路中的堵塞物。清理好燃油管路后，将其重新装回车上，同时也把冲洗干净的油箱安装到位。一切准备就绪后，他启动车辆。过了一会儿，燃油顺利从连接化油器的管路中流出。老曾迅速将管路连接好，然后再次启动发动机，看看能否让它正常怠速运行。车辆启动后，发动机运转得相当不错，虽然接头处有轻微的燃油渗出，但整体情况良好。然而要想真正让这辆车能够上路行驶，还有一个关键问题需要解决，那就是刹车系统。目前刹车踏板几乎踩到底都没有明显的制动效果，所以接下来的重点就是修复刹车系统。老曾打开刹车总泵的防尘盖，发现油舱已经见底，他决定先添加一些刹车油，然后尝试对刹车系统进行排气，看看能否恢复刹车功能。然而尽管按照常规的方法进行了多次排气操作，刹车踏板依然没有任何压力反馈，也没有刹车油从管路中流出。看来问题比想象的要严重。老曾意识到必须把刹车总泵拆下来检查。从车上拆下刹车总泵后，他发现主缸内部有一些锈蚀和杂质，这可能是导致制动力不足的原因，必须对其进行彻底的清洁和修复。他仔细地清理了内部的每一处锈蚀和杂质，确保没有任何遗漏，并更换了新的密封圈，以保证刹车总泵的密封性。修复完成后，老曾将刹车泵重新安装到车上，并反复踩动刹车踏板。
确保刹车系统能够正常工作。在确认刹车系统没有问题之后，接下来的任务便是更换发动机机油。与此同时，还要仔细检查冷却液的情况。当打开冷却液水箱时，发现里面空空如也，他立即添加了适量的冷却液，确保发动机在运行时能够得到充分的冷却。一切准备就绪后，老曾发动了车辆，准备进行试驾。车辆在行驶过程中，发动机的运转声音平稳而有力，听起来相当不错。但切换到高速档位时，车辆突然熄火。老曾判断可能是化油器内部堵塞，导致燃油供应不畅。他决定把化油器拆下来，彻底清理一番。拆下化油器后，发现内部有一些杂质和沉积物，这可能是导致发动机熄火原因。他拿起清洁剂和工具，将化油器内部的杂质和沉积物彻底清理干净，同时检查了化油器的各个喷嘴和通道，确保它们畅通无阻。清理完成后，老曾重新安装了化油器，并进行了多次启动测试，直到发动机能够顺畅的启动和运行。如今这辆车已经能够正常行驶，虽然还存在一些小问题需要继续优化，但它已经从一辆沉睡多年的老车逐渐恢复了生机，重新行驶在了道路上。